最近有网前抛出国军防弹帮的测试影片，看起来效果真歹，引起真侪讨论。国防部今仔嘛公开因家己测试的影片，强调讲拢有合美国的规范哦，麦当当解放军的称旨。国防部嘛指出讲，网络测试的影片有真侪错误的所在。 最近有民测讲，实测国军3级抗弹帮的防护力，影片中抗弹帮会当讲向下探过，引起外界讨论。国防部第一时间澄清，讲抗弹帮效料符合去美国测试，也符合规范要求。11更加公开监测尊证影片。105年，国军的3级战斗背心送到美国的切斯皮克实验室，实验的结果，6发7.62公里的普通弹，距离15公尺射击。 均未贯穿。测试结果显示，国军3级抗弹帮伫6粒7.62公里普通弹，25公尺拢无放射探过。国防部表示，战斗假压应该结合雷芯甲抗弹帮同齐测试，不过网络影片有部分无设置雷芯，另外也有部分雷芯看唔到所在，拢无符合 NIJ 规范。我们每年会一次到部队去抽旧的使用中的板子。 就是说每年会做一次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会用新的板子去跟他换，把旧的抽回来做试验。那目前做了6年都是合格的。国军再三强调，3级抗弹帮符合相关规范。不过，美国司法学会伫2018年公布上新的规范，外界质疑监测标准已经是20年前，敢是会当挡会条强军即马上规的成绩？依照科学的原理，我们测试的结果。 我们的3级抗弹板是可以抵挡中共5.8公里的这个一般弹的这种攻击。另外，国军后一代抗弹帮什么时阵会出来？军备局回应：第205厂去年5月启动研究，分析各国技术，针对复合材料、高科技多增强化、大核技术的3大关键技术进行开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